哦哇哆达摩摩舍利喃萨萨达喃卓伽耶维舍帝萨瓦达帝波利舍帝萨瓦达他波多三摩斯哇娑耶哆萨瓦达他波多三摩斯哇娑帝萨次帝摩帝耶摩帝耶维摩帝耶波陀耶波陀耶维摩陀耶维摩陀耶萨满多波利舍帝萨瓦达他达多诃利达耶帝舍迦那帝舍次帝摩诃摩达利梭哈。佛告弟子言：此咒名净除一切恶道。佛顶尊胜陀罗尼，能除一切罪业等障，能破一切秽恶道苦。此大陀罗尼，88净劫沙俱止百千诸佛同共宣说，随喜受持，大日如来智引应之，为破一切众生秽恶道苦故，为一切地狱畜生阎罗王界众生得解脱故。临极苦难堕生死海中，众生得解脱故，短命薄福无救护众生，药皂杂染恶业众生得饶益故。又此陀罗尼于占卜州住持力故，能令地狱恶道众生种种流转生死薄福众生，不信善恶业，使正道众生等得解脱义故。佛告天地：我说此陀罗尼，咐嘱于汝，汝当授予善助天子，复当受持读诵，思维爱要，意念供养于占卜州，与一切众生广为宣说此陀罗尼印，意为一切诸天子故，说此陀罗尼印，咐嘱于汝天地，汝当善持守护，勿令忘失天地。若人须臾得闻此陀罗尼千劫以来积造恶业重障，因受种种流转生死地狱恶鬼畜生阎罗王界阿修罗僧夜叉罗刹鬼神不丹那劫障不丹那阿波娑摩那文盲龟狗蟒蛇一切诸鸟及诸猛兽一切蠢动寒灵乃至以子之身，更不即得转生诸佛如来，一生补处菩萨同会畜生，获得大性婆罗门迦身，获得大刹利种迦身，获得豪贵最胜迦身。天地此人得如上贵畜生者，皆由闻此陀罗尼故，转所生处皆得清净。天地乃至得到菩提道场最胜之处，皆由赞美此陀罗尼功德如是天地。此陀罗尼名为吉祥，能尽一切恶道。此佛顶尊胜陀罗尼，犹如日藏摩尼之宝，
尽无暇会，尽等虚空，光焰照彻，无不周遍。若诸众生持此陀罗尼，亦复如是，亦如阎浮檀经，明净柔软，令人喜见，不为秽恶之所染着天地。若有众生持此陀罗尼，亦复如是，诚思善尽，得生天道。天地此陀罗尼所在之处，若能书写流通，受持读诵，听闻供养，能如是者，一切恶道皆得清净，一切地狱苦恼悉皆消灭。佛告天地，若人能书写此陀罗尼，安高床上，或安高山，或安楼上，乃至安置宿赌钵中，天地若有毕除，毕除尼，优婆塞，优婆夷，足性男，于床等上，或见，或与相近，其影应身，或风吹陀罗尼上，床等上尘落在身上，天地彼诸众生所有罪业，因堕恶道、地狱、畜生、阎罗王界、恶鬼界、阿修罗身，恶道之苦，皆悉不受，亦不为罪垢染污。天地此等众生，为一切诸佛之所受记，皆得不退转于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天地，何况更以多诸供具、花幔、涂香、墨香、床幡、盖等、衣服、璎珞、坐诸庄严，于四渠道造宿赌钵，安置陀罗尼，合掌恭敬，旋绕行道，皈依礼拜。天地彼人能如是供养者，名摩诃萨埵，真是佛子，持法栋梁，又是如来全身舍利宿赌钵塔。尔时阎摩罗法王于时夜分来诣佛所，道已以种种天衣妙花涂香庄严供养佛已，绕佛七匝，顶礼佛足，而作誓言：我闻如来演说赞持大力陀罗尼，故来修学。若有受持读诵是陀罗尼者，我常随主守护，不令持者堕于地狱，以彼随顺如来言教而护念之。尔时护世四大天王绕佛三匝，白佛言：世尊，唯愿为我广说持陀罗尼法。尔时佛告四天王：如今谛听，我当为汝宣说受持此陀罗尼法，亦为短命诸众生说。当先洗浴，濯心净衣，白月圆满十五日时，持斋诵此陀罗尼，满其千遍，令短命众生还得增寿，永离病苦，一切业障悉皆消灭，一切地狱诸苦亦得解脱，诸飞鸟畜生寒灵之类，闻此陀罗尼，即经于耳，尽此一生，更不复受。佛言：若人遇大恶病，闻此陀罗尼，即得永离一切诸病，亦得消灭，因堕恶道，亦得除断，即得往生极净世界。从此生以后，
更不受胞胎之身，所生之处莲花化身，一切生处一持不忘，常是宿命。佛言：若人先造一切极重恶业，遂及命中成思恶业，因堕地狱，或堕畜生、阎罗王界，或堕恶鬼，乃至堕大阿鼻地狱，或生水中，或生异兽异类之身，取其亡者随身粪骨，以土一把送此陀罗尼21遍，散亡者骨上，即得升天。佛言：若人能日日诵此21遍，应消一切世间广大供养，舍生往生极乐世界。若常诵念，得大涅槃，复增寿命，受胜快乐，舍此身已，即得往生种种微妙诸佛刹土，常与诸佛聚会一处，一切如来恒为演说微妙之意，一切世尊即受其迹，身光照耀一切刹土。佛言：若诵此陀罗尼法，于其佛前先取净土坐坛，随其大小方四角座，以种种草花散于坛上，烧众名香，右膝着地胡跪，心常念佛，作母陀罗尼印，屈其头直，以大拇指压，合掌当其心上，此陀罗尼108遍气，于其坛中如云王玉花，能遍供养88俱之净伽沙那瑜多，百千诸佛彼佛世尊咸共赞也。善哉，稀有真是佛子，即得无障碍智三昧，得大菩提心庄严三昧，持此陀罗尼法应如是。佛告天地：我以此方便，一切众生应堕地狱道，令得解脱；一切恶道亦得清净，复令持者增益寿命。天地如去将我此陀罗尼授予善住天子，满其7日，如与善住俱来见我。尔时天地与世尊所受此尼法还此还于本天，授予善住天子。尔时善住天子受此陀罗尼已满6日6夜，依法受持一切愿满，应受一切恶道等苦，即得解脱，住菩提道，增寿无量，甚大欢喜，高声叹言：有如来稀有妙法，稀有名言，甚为难得，令我解脱。尔时地势至第7日，与善住天子将诸天众言持花蔓涂香墨香，宝床翻盖，天衣璎珞，微妙庄严，往诣佛所设大供养，以妙天衣及诸璎珞供养世尊，绕百千匝于佛前立，踊跃欢喜，坐而听法。尔时世尊梳金色髀，摩善住天子顶，而为说法受菩提记。佛言：此经名净除一切恶道，佛顶尊胜陀罗尼，汝当受持。尔时大众闻法欢喜，信受奉行。